啊！当当当当！好可爱啊！没想到你的手这么巧，喜欢吗？很不错。不过我不喜欢。啊？太岁。男儿当志存高远，你已经是我北斗司的一员了。能否获得封号，就要看你是否能够通过考察。所以，你应该把心思用在你的公务上，勤练武艺，学习破案的能力，这样才能做一个堂堂正正的男人。太阳姐姐喜欢的，是能够顶天立地的大英雄吧？大英雄，谁不喜欢呢？我明白了，太阳姐姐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做到的。影光前辈，哎，文曲啊。我跟你商量个事儿，姚光最近在训练太岁，你也知道姚光那脾气太不稳，你跟他比起来，你算是前辈，你帮他教教太岁，要不然怕是太岁永无处世之了。放心，交给我办。我放心。忙着呢。哎，你大刘，你穿的那么花枝招展的，是要干嘛去啊？今天不用跟姚光练武了，我带你去个好地方。那不行，武还是要练的。哟，最近很用功的嘛。那是啊，我总不能一直被姚光压着吧？总有一天，我要爬到他的上面去。有志气。那你就更得跟我去了。我带你去的那个地方，只要通过里面的试炼，就可以提前出关。真的假的？什么地方？红袖招，红袖招，这个名字怎么听起来怪怪的？哎，不会是比奇门遁甲更厉害的所在吧？不光厉害，还要厉害得多。真的？哎，你等等啊，我是一定要去的。哎，刘大哥，等一会儿到了红袖招，你可得好好提点提点我呀。你放心，我去华山行道，我保证把我毕生所学都传授给你。真的假的？红袖招，好啊！刚来京城几天就不学好，哼！看我这回不人赃并获！我说开阳姑娘，你这东西设计的太难了，我这店里真做不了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不麻烦你了。啊，你慢走，慢走。哎，姑娘。我认识个人，他能做你的东西啊，只不过呢，他一般不答应别人的委托。我可以去试试。就是街中间的维维小筑，这个店主啊是个年轻的小伙儿，他平时不怎么做生意，时不时就打样，要么你去碰碰运去。不过呢，你就是去了，他也不一定接你的生意。但凡高人，总有些脾气的。谢谢。好，您慢走，就在那边啊。张高到这儿看看啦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请问有人吗？你是谁？你好，
我是来定做零件的。听街头的吴师傅说，你技艺高超，能够完成很多高难度的零件，所以我没兴趣。我可以加双倍的价钱。门在那边，好走不送。你，哎，可惜了这木牛流马，徒有其表，未得其神。你说什么？算是仿得非常成功了，只可惜。可惜什么？尽信书不如无书。你完全按照典籍里的尺寸去复原，等到完成以后才发现，这个木牛别说负重了，根本就无法行走，一旦真的运行起来便会散架。这也就是这个作品只能陈列在这里的原因吧。好眼力啊，姑娘。如何才能做出真正的木牛流马？首先你要忘记典籍中所记载的一切，然后把自己当成真正的诸葛武侯，去考虑你所需要的器械是用来干什么的，重新制造一套运输工具。我想那才是最接近事实的东西。最接近事实的东西。你说了那么多，就是为了让我接你的生意？我只是见猎欣喜，胡乱说了几句。若足下闻弦音而知雅意，那便是知音；若足下不以为然，损失在你，也不在我。你这个人很有自信啊。谢谢，你不是第一个这么说的人。姑娘，请留步。像你这般有趣的客人，我还是头一次见。你答应我的委托了？